在清晨的宁静中，在夜晚的灯火下，每日与主同行，感受神的智慧和爱。我是阿清，让我们一起打开心灵之窗，让神的话语成为亮光，指引前行的方向。上帝颁约书二，社会责任与守节期。经文：出埃及记二十二章十六节至二十三章十九节。人如果引有还未订婚的处女跟她发生关系，就必须按风俗交纳聘礼，娶她为妻。若女子的父亲拒绝把女儿嫁给她，那人仍要付出相当于娶处女的聘金。不可让行巫术的女人活着，跟牲畜交合的人必须处死。凡向上主以外的其他神明献祭的，必须被消灭。你们不可虐待或欺压客居的人，要记住你们自己从前也曾在埃及地客居。你不可剥削寡妇和孤儿，如果你剥削他们，他们向我呼求，我就必聆听他们的呼声，我的怒气会向你们发作，我要用刀剑击杀你们。你们的妻子要成为寡妇，你们的儿女也要沦为孤儿。你如果借钱给我子民中有需要的人，不可像债主那样收取利息。你如果拿邻居的外仆作借贷的抵押，就要在日落之前归还。这外衣可能是你邻居仅有的铺盖，人没有他怎么睡觉呢？如果你不归还，而你的邻居向我求助，我必定聆听，因为我是怜悯人的。你不可侮辱上帝，也不可助纣管治你的人。你把五谷和酒献给我时，不可有所保留。你要把头生的儿子献给我，你也要把头生的牛、绵羊和山羊献给我。但初生的动物可以留在他的母亲身边七天，第八天才献给我。你们要作我圣洁的子民，因此你们不可吃被野兽撕裂或咬死的牲畜，要把它丢给狗吃。你不可散播谣言，也不可跟恶人一起作假见证。你不可附和群众作恶，在诉讼的事上作证时，不可随众歪曲证词，也不可纯粹因某人穷困就歪曲你的证供去偏袒那个人。你如果碰见仇敌的牛或驴迷路了，就要把牲畜牵回他主人那里。你如果看见恨你的人的驴不胜负荷倒下，不要走开，要停下来帮助他。在穷人的诉讼中，不可屈枉正义，绝不可作出错误的指控，绝不可判正直无辜的人死刑，因为我绝不判恶人无罪。不可受贿，因为贿赂能使人不顾清楚的事实，甚至使二人扭曲真相。你不可欺压客居的人，你们尝过客居异乡的滋味，因为你们自己也曾在埃及地客居。有六年时间你可以耕种收庄稼，但第七年要让土地休息，不耕不种，地里自己长出来的作物要让你中间的穷人去收割，剩下的要留给野兽吃。你的葡萄园和橄榄园也要这样。你每周有六天做平常的工作，但第七天必须停止工作，这样你的牛和驴才可以休息，你的奴隶和住在你中间的外来人也可以恢复体力。要留心我给你们的一切指示，你们不可呼求其他神明的名字，连名字也不可提。你每年要为我庆祝三个节期。第一，要庆祝除酵节，你要按照我给你的吩咐吃无酵饼七天。你要在每年早春亚不月所指定的时间庆祝这个节期，这是你离开埃及的纪念日，谁也不可不带祭物来到我面前。第二，要庆祝收获节，你要把第一批收割的庄稼献给我。
最后收获季节结束，就是在你收割园田间所有庄稼之后，你要庆祝最后的收获节。每年这三个节期，每个以色列男丁都要来到至高者上主的面前。不可把我祭牲的血和有酵母的饼一同献上，也不可把节期中祭牲的脂肪留到第二天早晨。你收割庄稼，要把第一批收获中最好的送到上主你上帝的殿里，不可用母山羊的奶煮它的羊羔。上帝颁约书二：社会责任与守节期。上帝通过摩西继续向民众阐述约书的内容，并交替列出敬拜的事和具体的社会责任。尽心思考，为什么约书要将敬拜的事和社会责任交替列出呢？你怎样在日常生活中敬拜上帝呢？多谢收听和谐频道制作《每日与主同行》，材料节录自汉语圣经协会出版《读经日记》。好开心能够同你分享上帝的话语，一起研读圣经，灵命成长。欢迎你在我们的 Facebook 留下足迹，听日见啦！